哥哥，哥哥，好含蓄哦！你不要打扰他们。来，弟弟，弟弟。没有在理你。你哎呦，我真怕你打到他哎！不会，打他也不会。我骑马。好了。你知道那个男生啊，只要被风吹一下，就会想要尿尿，但你香溜。所以他们现在就那么有那种感觉。弟弟好疯狂哦！你以后会是天若有情哦。有没有偷尿尿啊？有。